神造的乡村，人造的城市。珍惜每个生命的存在，去感受上天的好生之德。环境就是民生，青山就是美丽，蓝天也是幸福。乡村消失殆尽的那一天，就是中华文明的火种熄灭的那一天。人类必须尊敬自然，建设文明的生态村，全世界流传开来。其实每个生命都是了不起的，每个人都很重要，每个人都会带来变化。大道广行，大道广传，才能够真正促进这个社会的和谐。各位亲爱的家人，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。好，我们继续来找寻能化解全球危机的高等智慧啊。这一堂课我们从道德经老子的智慧来找寻啊，所以这个次标题就是应用道德经的智慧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，化解全球危机。这个不是理论，不是口号，而是当我们真正深入研习道德经，了解宇宙真理，了解生命实相之后呢，你就会知道原来我们是生命共同体啊。你自然就会体会到人类是个命运共同体，那是自然，所以你就会去促成这方面的落地啊。学习老子的高等智慧，请大家一起来聆听老子的启示，看看老子怎么样跟我们分享他所观察到的宇宙真理、生命实相。老子有著作举世闻名的《道德经》，这一部书有关于《道德经》的出版品，现在已经被联合国的教科文统计出，这是全世界排名第二，它的出版量现在目前是全世界排名第二，应该在几年后它会成为全世界排名第一的重要的圣典，会被全世界所重视啊。研习道德经是为了明白道，找到道，行道，与道合一，过安心、快乐、自在、幸福的生活。这是为了了悟宇宙真理，与宗教信仰无关。所以很多人不敢深入去学习，有的是因为觉得它很难，有的是因为误解，而有更多人是因为对道德经认为把它贴上宗教标签啊，所以排斥，这样的话就非常可惜啊，非常可惜。希望大家了解哈，我们研习道德经，这是为了了悟宇宙真理实相，与宗教信仰无关。这经过十几年这样的一个磨练历练，我们把道德经萃取出道德经的精髓，与大家来分享。让大家用最少的时间就能够品尝到道德经的奥妙与实用啊。老子道德经处处充满人间最高的智慧宝藏，等你来挖宝。序文在这本道德经妙诀序文里面这个很简短，我想邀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。好，起。序文：道德经流传2500多年，版本很多种。为道德经注解的超过1000种版本，虽注解的版本很多，
一般人还是觉得无意读懂，无意理解，无意做到，所以《道德经》被误解的情况很严重，或被认为是不切实际的玄学。事实上，《道德经》所言都是在叙述宇宙的真理，生命的实相，包括一切万有，生命是怎么来的，宇宙的运转法则是什么。《道德经》所言完全合乎科学、心理学，而且又超越科学、心理学，不是迷信，不是宗教信仰，也不是个人思想、哲学观，《道德经》是地球上最高智慧的结晶。这里我用简单的叙述啊，呈现出《道德经》它的真正的价值啊，不是一般人认为说哦，它是玄学不切实际，或是认为它是宗教。不是这样的，那是因为误解啊。道德经所言呢，完全合乎科学、心理学，而且又超越科学、心理学。这个很多人他们就不懂、不了解啊。研究科学的人，他们甚至会反感，认为说我们科学至上，当今这个世界都是科学在引领一切。哎，理论上好像是哈，但是要知道，科学也是摸着石头过河。科学界也是摸着石头过河，他们一段期间之后有新的突破发现，就会发现原来过去以前认为的定理、定律、定论是有问题的啊，不完全的啊，所以科学也是摸着石头过河。那这里为什么讲说道德经它合乎科学、心理学，而且又超越呢？啊，后面我们会有一些事实让大家可以了解，真的就是这样啊，道德经它不迷信，不是宗教信仰，也不是个人的思想哲学观。因为你如果是个人思想哲学观，那是你个人的聪明、个人的智慧所写出来的。那每个人呢，你所写的会有每个人特征特性，就会有所不一样。但是要知道，老子他不是用他个人的思想观、哲学观在写，老子是用无我在写，用要来到无我的情况，所以他写的不是他个人的思想观、哲学观，他写的是，因为他没有自我的那些判断论断，他是如实客观的观察整个宇宙的真理实相，无我他才能够很客观的看清宇宙的运转法则、宇宙的真理实相。所以他写出来的不是他个人思想，不是他个人的哲学观，而是我只是客观的叙述、记录宇宙的现象、实相、宇宙的运转法则，还有生命的实相。所以他记录这个呢，他是完全没有自我意识，他是一种很客观的记录，这是最真实的啊，最真实的。所以像这种记录呢，它如果东方有人看到，西方也有人看到宇宙的真理实相，或是其他国家也有人看到宇宙真理实相的话，虽然在不同时空，但是他们看到的、他们记录出来的、叙述出来的那个核心，会不会相同？会，一定会相同。真正的宇宙真理，你如果真正看到宇宙真理、生命实相，因为那是客观的存在啊。如果你真正用无我去看清的话，那虽然他们在不同时空，但是他们所叙述、所讲的会是相同，只是表达的语言、名词会不一样啊，会有落差，但是那个核心本质都会是相同的。这才是真正的宇宙真理。宇宙真理它会超越时空而存在，超越时空而存在。好，好，再来我们看看《老子道德经》有哪些高等智慧呢？
这里我有把它列出十点，如果让你们读这十点，这好像在折磨你们，折腾。好，我们要合乎人性，把它放大。这十点请大家用心灵来朗诵一遍，你就会知道原来《道德经》里面有这么多这么高等的智慧。我现在里面把它归纳出的这十点，这是我从深入研习《道德经》之后体会到，哇，它真的充满很高的智慧，而且呢很实用啊！这十点请大家一起来朗诵一遍。好，起。一，明白宇宙的一切，万物是怎么产生的，宇宙的运转法则是什么。二，明白我们的生命从哪里来，道与我们的生命有何密切关系，让我们得以安心自在。三，学习以大自然为师，开启高等智慧。四，学到柔的智慧，改善家庭亲子关系，改善人际关系，改变命运。五，引领我们顺天之道而为，和谐的气氛磁场，自然六，启发真正的平等观，各民族、各宗教、各国都受到平等尊重，促成世界和平。七，让世人了解地球是有机生命体，地球是我们大家的母亲，人类的食衣住行都必须靠地球母亲来供应。当人类认识到此一事实，就会自动自觉地保护生态环境。八，让我们恢复最神圣的良心、爱心、责任心，以慈悲大爱之心善待天下苍生。九，让世人明白，我们都是同根同源，我们都是生命共同体，全世界各国都是命运共同体，大家和谐相处，共存共享共荣，是帮人类提出优质的生活方式，让地球能永续昌荣，天人合一，道法自然，永续昌荣。这，大家这样用心灵朗诵下来，你就会感受到那个能量满满的。这些文字上面它都具有能量啊！当你能够真正客观不带成见来深入研习《道德经》的智慧，你会发现，哇，里面的智慧真的好高哦！以前读不懂的时候，会认为它不切实际，它是玄学啊。当你真正了解它里面的深意之后，你会处处都得到无价珍宝。所以《道德经》是老子留给这个世界、留给人类无价的珍宝，对，不只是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《道德经》它都会协助，也扮演着陪伴着人类成长啊。尤其是当今整个世界的极端性气候，世界的各种灾难不断，大家会想要
我们怎么样去化解，怎么样去找寻有效的方法来化解啊，化解世界各种灾难啊。那当你能够深入研习《道德经》之后，你就知道原来这里处处让我们从有效又根本方面来解决问题啊。比如说像第七点，这里就有提到，当我们了解了地球它是有机生命体，地球是我们大家的母亲，人类的食衣住行都必须靠地球母亲来供应。当人类认识到此一事实的时候，就会自动自觉地保护生态环境。你看哦，这个就是让人类了解真正的真理实相，它就自然会要保护。所以说要保护生态环境，当然各种治标的方式也是需要，也是需要，但这是治本啊，治本。还有让我们恢复我们最神圣的良心、爱心、责任心，当我们恢复我们神圣的生命品质，把我们神圣的生命唤醒过来之后，你的良心、爱心、责任心它是自然的流露啊。所以慈悲大爱之心，善待天下苍生，那是自然，那就自然了。在这个世界怎么来到真正和平和谐呢？很重要，就是让世人明白我们都是同根同源的。那这个不是口号，这个是生命的实相，只是一般人不了解。道德经他就把这个秘密都揭开来，让我们清楚了解，原来我们都是生命共同体，全世界各国都是命运共同体，大家就容易理解，也容易去落地实践啊！大家和谐共存，和谐相处，共存共享共荣。这个就是为什么孔子讲理想的大同世界是要大道广传。这就是当能够把大道广传，你看哦，这一种优质的心灵品质呈现，这个社会它就会迈向和平和谐。而且呢，帮人类指引出优质的生活方式，让地球能够永续昌荣。所以我们要来到天人合一，道法自然，对，这些都是道德经里面的精华精髓精神神韵所在。当我们真正深入去体会之后，你就知道哇，什么是天人合一，什么是道法自然。好，后面会陆续和大家继续分享啊。来，我们现在从光举出其中的一点来让大家体会一下，为什么说道德经它所讲的不但合乎科学，又超越当代科学啊。我们从第一点啊，道德经帮助我们明白宇宙的一切万物是怎么产生的，宇宙的运转法则是什么。来，我们现在从这些资料来看，这十几年来科学界才兴起所谓无的物理，这是在2008年10月进行大强子对撞的实验。大强子是科学界找到最微小的粒子，实验后才开启了无的物理。在这个大强子对撞之前，科学界是没有所谓无的物理啊。要知道无的物理是从大强子对撞之后，科学界才开启了无的物理。本来他们是要让科学界里面找到那个最微细的粒子叫大强子啊，要让它对撞之后看能不能再找到更微细的。结果对撞之后，哇，科学界不小心都跌入了无的物理的世界。到2010年9月，国际有名的科学杂志就报道无的物理这方面啊。所以要知道，这是这十年来才开始在科学界里面热衷在钻研的无的物理。那这个之前呢，
在2008年之前，科学界他们是忽略了这个领域，而且呢，以前对无的理解，后面才知道是错误的啊。2013年6月，牛顿杂志也有报道，宇宙真的是从无中诞生的吗？你看哦，全世界最顶尖的科学进展，来到2013年，大家还是在探讨，真的宇宙是从无中诞生的吗？因为这个在2008年之前，科学界是没有这些观念的，都认为说一个大爆炸，然后怎么样产生。来，我们来看看哦，这是有关于无的物理的一些叙述。在2008年之前，科学界对于无的理解是一个，比如说他们设计有一个很密闭、很严格密闭的一个空间，这个空间它是就好像一个绝对空间，各种粒子都穿透不了，不管你是波或是阳光，各种微小粒子都没办法穿透。他们把有一个空间，他们认为这是一个绝对没有粒子可以穿透的这个空间，然后里面他认为这是什么都没有，所以科学界认为这个就是叫做无。所以以前科学界理解的无就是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啊，那科学界可以检测到的各种粒子里面也都没有，都排除掉，所以以前认为的无就是绝对的没有东西的那一种无啊。因为把能够检测到的最微细粒子全部都排除掉了，好，所以认为那是无。但是呢，当大强子对撞之后，科学界才睁亮了大眼睛，才发现，哇，原来以前认为那个绝对无的那个空间不是真的无啊，那个认为绝对无的空间竟然是不断的从那个你认为绝对无的空间，它却不断的冒出很多的粒子出来，极微的粒子却从那个无的空间冒出来，哇！科学界这时候才了解，以前认为的那个无就像零，绝对没有东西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现在才发现不是啊，那是因为以前的科学不够科学啊，人类的仪器以前观测不到，测量不到，然后就认为有一个绝对没有东西的空间，结果现在提升到，哇，终于看到那个无的空间竟然不断的很快速的生生灭灭各种粒子，所以科学就重新来认识了，原来无它会不断的冒出各种粒子出来。我们认为绝对没有东西，那是你一厢情愿的想法，那是因为你的仪器不够精密，不够科学。所以后面科学界就重新认识了，原来那个无里面它才不断的冒出各种粒子出来啊。所以科学界也逐渐深入去探讨所谓的暗物质、暗能量啊，然后后面就陆续推算，才发现宇宙的大部分能量为无所有，不是无所有哦，无所有。以前那个无所有是没有东西，现在发现宇宙的大部分能量是无所拥有，这时候那个无它就不是完空，不是断灭，不是消极，无绝对不是消极悲观，那个无竟然是充满了创造力。